为什么我长得这么丑你还肯娶我？娶妻是求淑女，外表只不过是一层臭皮囊。实不相瞒，老实说我也是个美女。不要开玩笑，我不介意。哎，你种的这叫爱情种，一动情就会变潮。你现在爱上了齐宣王，所以这块东西才会跑出来。如果你打一回来，我娶你还让你做东宫娘娘，绝无戏言。回禀皇上，东宫娘娘肯定会来的，已经到达宫门外。什么跟你做吴彦呐、啊！哎呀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吴彦在外为国家泡头颅洒热血，皇上怎么这么懒呢？你先把唇印给擦干净再说。根本就不爱我。哇，你长得这么丑，叫我怎么爱你啊？说打就算，不用说了，我认得路。哦，哎，各位开门开门开门，全输了。该怎么去形容你？竟然输得好难看。我要休了王上的手指。哎，吴彦，这个钟小姐，哎，瞅你，吴起在外面造反，就快要打进宫了，怎么办呢？这爱不释手的，你始终都是有始终于一，有始下于终。为了要得到对方，不择手段，不惜让对方伤心，必要的时候一拍两散，玉石俱焚。